比比东的婚礼马上要开始了，森芝，你快一点啊！再不快点，我们就要迟到了。比比东女王，我牛魔王保证会一直对你好的，每天都能带你吃新鲜的草。新郎居然是头牛，不行，我要把比比东救走。快点把我的新娘放下！你这只臭兔子想干嘛？你别做梦了，比比东是不可能会和一头牛结婚，肯定是你威胁的他。我可不是普通的牛，我是牛魔王。 比比东能和我结婚是他的荣幸，整天身上臭烘烘的，不知道几年没洗澡了。不信你自己闻闻，如果这是我的荣幸，那我宁愿不要，反正我不会嫁给你。气死我了！你居然敢说我臭，今天我一定要抓住你！一三只呢？怎么突然不见了？小五，我还以为你把我忘记了呢。一直刀，饿完泡哭恨猜底，再说饿照你这么漂亮，万一牛魔王看上恶劣克，怎么办啊？你放心吧。 你长得一般般，不是我的菜，我就算打一辈子光棍，也不会看上你的。我只要我的比比东女王。真是瞎了你的牛眼，老娘照你猫妹如花，是你自己不灰，请上恶的美猫。三只，牛魔王没看上你就赶紧跑吧，还一直在那里跟他讨论你的美貌。难道你也想做他的新娘吗？小五，你舍得又倒立，没恶嫌柳脸。欢迎来到桃李牛魔王跑酷，本次跑酷你有一次喷漆背包使用权。 如果想用更多喷漆背包，就必须用玫瑰花来交换。如果你们掉下去被牛魔王抓住，你们两个都将成为他的新娘。什么？这个惩罚也太没有人性了吧！对不起，小五，是我连累了你，我的玫瑰花全部被牛魔王抢走了，不能给你换喷漆背包用了。那个什么系统，你快把跑酷摧毁吧！这里有三对玫瑰花，全给你。小屋助燃，牛魔王有三朵玫瑰花。 你有多少朵玫瑰花啊？我没有，可是我有那么多粉丝，他们当中肯定有人有玫瑰花的，而且一定比牛魔王的还多。你想清楚了，到底是要听牛魔王的话，还是听我的？那我肯定是听小屋助燃的啦。玫瑰花不重要，主要我是一个忠心耿耿的系统，听小屋助燃一个人的话。你是看中了我粉丝手里的玫瑰花了吧？要是牛魔王的玫瑰花比我粉丝的还多。 说不一定你会听谁的呢？我还不知道，你猜谜一个吗？怎么会呢？小五姐为了表示我的忠心，我免费送你一次加速，可以吧？这个还不错，算你识相。加速模式已开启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一生不见谁的光。 你将造你的城邦，再废墟之上去吧，去啊！以最卑微的梦战马，战啊！以最孤高的梦，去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逃离牛魔王成功。